雄传之筐出胜利，全力以赴的篮球。上集说到，守护者队和狮心队的比赛中，初次面对人气超强的狮心队，小羊们被狮心队的粉丝影响，打得束手束脚。幸好沸羊羊凭借最新训练的成果，率先打破僵局。一眨眼的时间，上半场已经结束了，守护者队将比分追到了30平，比赛真是越来越精彩了。小羊冲啊！小羊冲啊！全速快，速度快，算是快，我们最快！大家按这样继续打下去。好好。下半场比赛开始了。不能再让小羊得分了，快，是时候用我们彩排好的防守招式了。哇，这是什么防守，连我也是第一次见呢。不行，威力很大哦。没那么容易，看我怎么过你。插兜插兜，帅点儿，保持帅气帅气。几帅，注意形象，记得插兜。你不是说过要认真地打每一场比赛的吗？守护者队的进攻非常猛烈，一转眼比分已经被大大拉开了。结帅结帅，宇宙酷盖，结帅结帅，我胜最爱。帅气的造型，要帅要帅。结帅，难道狮心队就这样把胜利拱手相让了吗？我到底在干什么？原来只是花拳绣腿，根本不配站在篮球场上。杰夏，我们好喜欢你，能不能给我们签个名合张影啊？不好意思，我刚输了比赛，我有点。就算你输了，我们还是很喜欢你呀，因为你好帅。来看镜头。看，比赛虽然输了，但是粉丝喜欢你呀。但是我想赢。比赛不可能每场都赢的，不过我向你保证，在受欢迎程度上你是绝对赢的。其实我没关系，形象好就可以了。来，再摆一个帅气的姿势。这难道就是我想要的篮球吗？接着记得插兜。分差已经来到了28分了，看来真的要结束了。你就打算一直这样打下去吗？不是你告诉我要享受比赛的吗？老烈，你说的99%的胜利就是这个吧？注意镜头，注意形象。
来一个帅气的投篮。哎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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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！帅气的投篮，真帅！队长，这种眼神，好想跟他认认真真的打一场啊！帅！竟然双双扑倒了！刚才那一球好厉害呀！享受比赛，专注比赛，这样的你才是最强的。我。比赛暂停，快去好好休息。有没有受伤啊？没事吧？要不要叫医疗队？实心队请求暂停。来，贴上这个。这是？这是广告商赞助的止血贴，难得有机会用上啊。队长是撞淤青了，贴止血贴没有用的吧？管它适不适合呢，一会儿记得多绣一点这个止血贴。这真的是我想要的篮球吗？享受比赛，专注比赛，这样的你才是最强的。啊，大家请让我去打一场真正的比赛吧。现在不就是在比赛吗？我要的是发挥我实力的比赛，不是这种表演秀。我们的分数已经落后很多了。啊，没事的，你的粉丝不会因为你输球而怪你的。你看。他们关心你还来不及呢，但如果你改变了风格，你就会失去所有的粉丝，以后就不再是篮球明星了。我不想再这样下去，我希望以球员的身份打好这场比赛，而不是偶像。什么？你敢违抗我？是谁让你留在球队里的？是谁把你培养成篮球明星的？经纪人，拜托你让杰帅认认真真的打一场比赛吧。我们也想和杰帅一起认真打球啊。拜托了。你们，大家打得很好。我们赢定了。对不起。谢谢你一直以来的栽培，很抱歉。我想尝试走自己的路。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，你敢再走一步，你以后就不是实心队的一员了。你给我好好的想清楚。大家继续保持状态。好。实心队的防线，看来守护者队又能再次拿下一球。是啊，喜羊羊，你给我好好想清楚。杰帅，杰帅，看镜头。杰帅，你好帅！这就是你想要的篮球吗？这样下去会输的。不过没关系，大家不会怪你的。这不是我想要的。大家喜欢你这样打球，你只要在最大的舞台上展示最帅的一面就可以了。不，是，快回防！
队长，交给我吧。给我，看好了，这才是真正的我。是杰帅吗？怎么回事？杰帅怎么了？这样太粗鲁了吧？怎么回事？完了，我多你的心血白费了。这不是真的，我的杰帅变了。难道是新队员？我们再进一球吧。实心队听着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要一球一球的将比分追回来。我们的目标只有一个，全力以赴赢得这场比赛的胜利。队长，队长，好，太振奋人心了。暂停回来的杰帅简直像脱胎换骨了一样，他的实心队要发起猛烈的反击了。杰帅，终于等到真正的你上场了，我要打败最强的你。领先这么多应该没事吧？不一定，但1%的输球几率出现了。